社会焦点来看到的是台北市的杀警案，晚间出现了重大进展，警方掌握竹联帮的狗姓男子，极有可能是造成原警薛真国毙命的元凶。根据监视器的画面，狗姓男子呢，薛真国倒地之后，仍然持续拿红龙柱重击，晚间已经被警方逮捕到案。另外，在昨天晚间自行投案的杀警案重要嫌犯之一的竹联帮分子郭世军，以及另一名遭到拘提到案的共犯尤嘉桦，被移送台北地检署复讯之后，检察官侦讯后认为两个人涉犯杀人重罪，而且有逃亡跟串证之余，晚间已经向法院申请羁押。